辉宝今天又让江爷爷找上活了。江爷爷钻到通道门口里，试图给不想回家的辉宝哄进来。今天白天时的宝家依旧像往常一样安逸。乐宝身体恢复后，现在乐宝的毛发是宝家最干净、最雪白的，肉眼可见的软乎，同时还有点粉扑扑的。而下班前的瑞宝辉宝这里也很是安静。此时的瑞宝正躺在小亭子上吃竹子，辉宝这里也在树上睡醒了，开始往下滑。爱宝这里就这样坐在小滑梯上，趴在小树上。